好开心同大家一起，咁啊求主祝福，使用我哋今日嘅信息帮助我哋。嗱，我今日嘅主题咧，大家都见到啦，就系让神嘅性情取代不健康嘅性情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见过啲人咧喺性情上有问题啊，即系譬如佢同人相处啊，同人讲嘢啊，嗱，可能佢有好多才能噶，即系佢好多能力嘅，不过咧一讲到同人相处咧，佢就有问题嘅。其实我们每个人都可能在我们的性情上是有些问题的，我们今次就讲到怎样去处理这些问题，怎样生命发挥。大家可能你跟你的家人相处，可能你说你的配偶、你的仔女，哇，他们的性情真的很难搞 啊，无端无事不开心啊，会讲一些很负面的事，经常都这么固执啊，可能我们觉得真的很难搞。我哋自己首先审察自己啦，就话我哋能唔能够俾神去改变咧？咁咧就第一就系咧流露神嘅性情咧系极之美好嘅，就系话咧神嘅性情先系我哋嘅榜样，我哋学神嘅性情。耶稣嘅性情系最美好嘅，马太十一章廿九节，耶稣话乜嘢咧？我心里柔和谦卑，你们当负我的轭，学我的样式。这样你们心里就必得享安息。这里讲到耶稣呢，这句说话耶稣讲得出来，说我心里柔和谦卑，我们没有人能够讲得到的，因为我们每一个人呢总有很多的缺陷，但耶稣呢他真的有这种的柔和的心态，很谦卑，其实他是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是凡事都能的。但是为什么耶稣这么谦卑和门徒洗脚，并且服侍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？其实每一个人都信主一定是有神服侍，亦都很多不信主的人，神都在他心里做工，不过他不肯听话，不肯回应神，即是神是很谦卑地服侍每一个人，这个就是他的柔和谦卑了。他这么全能，这么至高，但他为什么会柔和谦卑呢？因为他的性情是非常之柔和，有一种怜悯人的心的。那么首先我们就看到，即是有神的性情是最好的，而流露出来是最好的。加拉太书五章22节说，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。就是说呢，神的性情是最好最好的。如果我们有神住在我里面呢，活出的平安、喜乐啊，就会呢自己开心，人家开心，是不是？即是不会说哎呀，成日都烦恼，成日都不开心，成日都猛整怒嘈，所以咧，我哋嘅目的就系能够流露神嘅性情出嚟。彼得后书一章四节，这个 mouse， 对唔住啊，等我喐走呢个嘢先啦。一章四节，因此他已将又宝贵又极大的应许赐给我们。叫我们既脱离世上从情欲来的败坏，就得与神的性情有份。咁呢度讲到咧，就系神俾我哋好多应许啊，神应承好多嘅恩典，神嘅大爱、神嘅关心、神嘅能力，目的系乜嘢咧？等我哋脱离从情欲嚟嘅败坏，即系我哋个人都有罪、有情欲嘅。咁然后个目的系咩咧？就喺神嘅性情有份啦，即系话神嘅心意就系我哋个个都好似耶稣，个个都似一个小耶稣。嗱，我哋梗系话。哇，相差好远啊！我想问下大家，你周围的人，你觉得他似不似个小耶稣呢？因为他实在有时真的似一个小魔鬼啊！即是有些基督徒呢，那些怒气啊、啲愤怒啊、那些固执啊、情绪啊，有时真的似个小魔鬼的。求主帮我们能够活出神的性情。当我们活出神的性情呢，人家看到的时候呢，就会将荣耀归给神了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不健康嘅性情同埋健康嘅性情嘅分别喺边度咧？到底点样系不健康嘅性情？点样系健康嘅性情咧？唔健康嘅性情系点样咧？冇爱人嘅心，即系净系顾自己嘅。咁健康嘅性情系点咧？佢会爱神爱人，佢会关心人。嗱，其实施比受更为有福啊！但系人嘅倾向就系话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，咩都要为自己。但系越为自己咧，越多甩漏，因为神不喜欢的时候，神就不祝福他了。但如果我们越听神的话，越
爱神爱人咧，神越喜悦越得福嘅。同埋咧，好多人就要求人对佢好。嗱，譬如有啲人嚟到教会都系话冇人关心我啊。点解咧？佢成日注目喺人身上。其实我哋嚟到教会嘅时候，当然一定系一定都会有人帮助嘅。但系咧，唔系永久都系帮助佢噶嘛。即系因为仲有新人嚟噶嘛，有其他人噶嘛。但有啲人咧，成日都话啲人都唔关心我嘅，即系期望。喂，你个个都关心我啦，但佢自己唔肯付出关心，咁呢个就是一个不健康嘅性情。咁而健康性情系点咧？就系咧时时对人好嘅。好啦，不健康系点咧？情绪化、怒气低沉，成日受情绪影响。而健康性情咧就会处理内心嘅情绪，让佢平稳安静。然后咧，不健康性情系点咧？就系负面，容易批评啦。哎呀，个教会有咩唔好啊？嗰啲弟兄姊妹咩唔好啊？甚至话牧师有咩唔好啊？即系嗱，总有唔好嘅，冇人系完美。个问题就系我哋见到唔完美嘅时候，我哋点样做法？圣经讲嘅做法就系点咧？如果你觉得需要，你同嗰人讲，而唔系同人哋讲。唔系饮茶嗰阵时咧，有啲人饮茶去完聚会翻啊，离开聚会咧就饮茶咧倾偈就会讲啊，哎，牧师有啲咩唔好啊？呢个系冇建设性嘅。好啦，咁健康性情系点咧？就会支持欣赏人，如果需要去同佢沟通就同佢沟通嘅。好啦，唔健康性情系点咧？成日都要人赞赏啊，人哋接纳佢，但系咧健康性情就系唔依靠人嘅赞赏，就系话有冇人赞赏，神赞我就得噶啦，我自己咧做好我本分，我唔使受人影响嘅。然后唔健康性情点啊？控制别人嗱，有好多父母都话。唉，个仔女而家好曳，好唔听话。嗱，呢个系真嘅，真系好真。但系咧，佢就越想控制你，唔好玩手机啦，你唔好乜乜啦。嗱，当然呢个系应该嘅。不过咧，如果你净系叫佢唔好做咧，佢越反弹。但系如果我哋能够由细带佢跟从耶稣，同佢去沟通、聆听佢、关心佢嘅时候咧，佢会听我哋嘅带领同埋教导更多嘅，就而唔系控制。咁亦都有啲夫妻就要控制对方，你要点样点样控制嘅方法咧系冇效嘅。但系咧，我哋聆听佢、关心佢系更加有效。咁啊，健康性情俾人自由啦。自由嘅意思，当然我哋都会提议，但系提议佢点样改善。但系咧，俾佢自由就系话嗱，譬如有个性格，佢成日都笑嘅。咁我哋话你唔好咁笑咁多啦，咁笑咁多咧啊，你好似个癫婆咁样啊，即系控制佢啦，即系话。其实小朋友佢笑咧，系佢自然嘅性格嘅表现嚟噶，即系俾人有自由。不健康嘅性又点咧？净系活在自己嘅世界啦，即系我想要乜，我想要乜。而健康性情咧就系会关心人。下面啦就系不健康性情会敏感啦，容易受伤。人哋讲句说话即刻受伤害。而健康性情点咧？好容易被医治，有平安喜乐。即系话有咩伤心，一定求主去医治。不健康性情就忌怨，唔容易饶恕人。而健康性情咧就会体恤人、饶恕人，体恤人都系有伤害嘅，所以佢会伤害人。咁嘅时候咧，我哋就能够饶恕人啦。好啦，咁有咩拦阻人流露神嘅性情咧？有啲咩会拦阻咧？我哋嘅罪性情就系拦阻我哋嘅。罗马书七章廿三到廿四节，保罗话喺我肢体中另有个律同我心中个律。交战或将我老去，叫我服从那肢体中犯罪的律。我真是苦啊！谁能够我脱离这取舍的身体呢？即系我哋个个都有罪性情，我都有嘅，保罗都有，个个都有。个问题我哋点样处理啦？有啲人唔处理，我系发脾气噶啦，我系咁噶啦，我生出嚟就系咁噶。咁嘅时候咧，佢唔处理嘅时候咧，佢就会失控啦。点解咁多人佢随意啊？即系随意做乜嘢做乜嘢，就系因为佢失控啦。当他随意的时候，他就有很多的问题，很多的情绪化在他生命之中。这里呢给大家看一个人物 Barbara Hutton， 芭芭拉·赫顿。他呢是很多年之前承受7000万美金，相等于现在，其实我做这个 site 的时候已经是 可能两三年之前了，即是有成百多亿港元，一个女仔当他成年的时候即刻承受这么大的产业，那么应该这个人的生命可以很辉煌。但是呢他是怎样呢？他7个丈夫，
个个都唔掂嘅。咁啊，包括两个王子，一个伯爵，一个明星 Cary Grant 呢个好靓仔嘅右边嗰个咧就系 Cary Grant。佢最后咧临死之前系剩翻几千蚊，系一个人嘅，冇丈夫同佢一齐嘅，系几千蚊。即系咧，其实佢嘅生命系好凄凉。咁所以有本书写叫咩咧？The poor little rich girl， 佢是有钱，不过佢好呢个 poor 咧，即系可怜啊！呢、这个可怜嘅有钱女仔是好有钱。咁点解会咁咧？因为佢放纵自己啊，佢任意咁咧，就结果咧就系咁嘅后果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俾大家睇到四个人物。第一个咧就系我所讲嘅呢个芭芭拉·赫顿。第二个咧就大家都可能听过呢个玛丽莲·梦露啊。是一个很出名的很有性感 的明星，他呢就但是他也三次结婚，而最后呢他是用那些抗抑郁药而死的。到底是为什么会吃那些抗抑郁 过量而致死呢？就没人知道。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可以说全世界的美女的中的美女伊丽莎白泰莱，佢嘅眼嘅顏色係好靚嘅，即係好少好少人有佢嗰種眼嘅顏色，同埋成個人嘅樣係好靚。但係咧，佢結婚八次，而八次之後結婚咧，佢最後嗰十五年係好多病，但係冇丈夫嘅，都係離咗婚嘅，自己一個人。最後嗰十五年係自己一個人過嘅。咁但係咧，最右邊嗰個咧就係、是、大家可能都聽過叫 Nick Vujicic。咁佢又点咧？冇手冇脚，生出嚟冇手冇脚，咁啊应该好惨啦。但系咧，佢信耶稣之后，佢生命改变。佢曾经十岁嘅时候想自杀啊，佢想喺浴缸嗰度将自己浸死，但系唔成功。但系后来俾耶稣改变，佢而家咧系一个报道家，佢帮好多人信耶稣，同埋激励好多人，因为好多人自卑啊。佢就话：好似我咁应该自卑，但我唔自卑，因为我耶稣俾我好嘅生命。原来人嘅性情就决定佢嘅前路，唔系你有几有钱，唔系你有几多条件嘅。当我哋每日肯醒悟嘅时候，我哋就有前途有改变啦。咁咧呢个经文，耶利米书十三章廿三节：古实人岂能改变皮肤呢？炮岂能改变斑点呢？若能，你们这习惯行恶的便能行善了。嗱，呢个图画真系搞笑嘅啫。嗰只炮会唔会睇下？哎呀，我今日着炮衫咧，又着咩衫咧？冇得改嘅，佢件衫系咁就系咁噶啦。咁圣经话咩咧？佢话古实人即系黑人，黑人能够改变佢皮肤唔系黑咧，改唔到。一炮能够改佢斑点，改唔到。佢话如果能够改，人就能够改佢嘅罪性情。咁有啲人咁话，咁咪即系唔得啦。所以神话人不能嘅，在人不能，在神凡事都能。神系可以嘅。好啦，咁不同嘅性情喺呢度咧，我会讲出九型性格其中一部分嘅性格，点样流露神嘅性情，同埋有不健康同埋健康嘅状况。原来每一种性情，我哋每个生出嚟咧有不同嘅性情嘅，但系我哋有啲人发挥得好，有啲人发挥得唔好嘅。大家听过三岁定八十？其实咧，三岁嗰时咧，因为佢细细个嗰时咧，佢爸爸妈妈点凑佢，点样教养佢，点样同佢相处，系啊。三岁定八十咧，就系话嗱，你见到有啲其实细路仔出生嘅时候，佢个性格都有不同，但系当佢到三岁嘅时候，佢嘅性格已经某程度定咗型，其实。九型性格的理论是这样的，每一个人有他的本质。我自己发觉我自己的本质是由我到小到大都没有改变，不过我可以将我的性格变得更加健康。我们的本质，即有些人他的性格是真的是七型性格，是成日都喜欢享受开心的，即有些人的性格是这样的。这样有些人的性格不是这样，但不要紧，无论你什么性格，有健康和不健康型的性格。而当个性格形成了，因为个父母纵佢啦，冇俾佢睇到爱啦，咁你大家睇到呢个图咧，右上角、左上角咧就系两个开心嘅小孩子。嗱，尤其左边嘅话，你见到佢瞓咗觉咧，都喺度好开心咁笑啊，即系话咧，佢可能佢发梦啊，佢嘅梦境都系开心嘅。咁呢个小朋友咧，
佢如果佢嘅心里面一路成长，嗱，有时成长未必咁健康喎，有时成长之后咧有啲伤害嘅。咁你大家睇到啲图咧，有啲又掹整啊，有啲又嬲啊，有啲又烦恼啊、惊啊，各样嘅都有嘅。咁咧就系话，原来我哋嘅性格定咗型咧，系需要用啲努力去改变嘅。好啦，咁第一种性格啊，佢有九号嘅，有而家一号不健康嘅完美主义。嗱，呢个我哋成日都见嘅完美主义系乜嘢咧？嗰啲人咧成日都话：哎呀，你洗碗唔干净啊，你乜嘢唔干净啊，你啲衫冇执啊。嗱，当然真系佢又冇做，不过咧佢成日都系执呢啲嘢嘅。咁嘅时候咧，佢系自以为是啊，觉得人都唔好啊，鸡蛋里挑骨头啊，容易情绪化啊，心胸狭窄啊。我相信大家都有见过咁嘅人嘅，尤其有啲人会觉得我妈咪同我太太都系咁噶，佢好多暗沉噶，成日都督住我话我呢样嘢唔好唔好。嗱，呢个就系不健康嘅完美主义，好想对方改，不过用嘅方法咧唔系咁好。跟住咧就系完美主义都有健康嘅，好似保罗。嗱，保罗咧点样样咧？我哋读下啲嘅经文先啊，帖撒罗尼迦前书二章十节。我们向你们信主的人是何等圣洁、公义、无可指责。保罗话：我在你面前的时候，我是何等的圣洁、公义和无可指责。哇，真系他自己要求自己很高啊！他都是要求那些基督徒真的你的生命是无可指责。那他的方法是什么呢？腓立比书三章十三节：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。即是说你我们过去个个都不好的，我哋需要忘记，如果成日挂住以前做错嘢咧，就好惨噶啦。好啦，咁呢个健康嘅完美主义会点咧？我哋睇下中间呢度，佢会睇到人同埋事嘅问题，佢睇到，佢就求神俾智慧佢处理。嗱，呢个好重要。譬如你个仔唔听话，你嘅配偶唔听话唔好，我哋要求神俾我哋智慧，点样方法行得通咧？咁。然后咧，温和地沟通同埋聆听，听下佢点解佢会咁样。咁我哋知道佢喺呢个位，我哋想去改到呢个位，你唔可以一下子叫佢咁样嘅，系需要一步一步一步去帮助佢嘅。然后喺内心去揾出改善嘅方法，而佢有的咁多进步，即系欣赏。嗱，譬如仔女咁，真系你佢如果玩开手机，你想佢停咧，真系难到不得了。所以最好方法咧，系佢细个时同佢有好嘅关系。同佢有好嘅溝通，讓佢享受呢個關係啊！就唔係一聽到爸爸媽媽講嘢就暗暗沉沉。哎呀，你又聽日考試，你快啲讀書啦，快啲讀啦，讀多啲啦，淨係暗暗沉沉。咁嘅時候咧，佢就諗到父母咧，就係諗到咩字咧？煩啊，煩！父母就係煩。咁嘅時候佢唔會聽話嘅，佢會反抗。但係當呢個父母會聆聽，咁雖然有時你話我好想佢快啲乖啊，佢喺呢度。你想佢快啲乖，唔代表你强迫佢会乖嘅。呢、这个就系、是、呢、这个就系不健康嘅完美主义。你成日要佢即刻改，佢好难改到。但你由佢起初嘅时候，慢慢一步步嘅带领佢，佢一做得乖，哇！呢样嘢好好啊，你做得好好啊，好叻啊！我见你勤力读书，我真系好欣赏你啊！我要奖下你啊！嗱，考完试之后，我奖你边度食饭啊？咁啊，嗱呢啲啊，俾佢鼓励。有佢做啲功课翻嚟，哇！你写啲字好靓啊！即刻赞佢咧，佢又会啊欣，即系佢会觉得开心啦。当我哋做得唔好嘅时候，我哋都去聆听佢啦。啊，你觉得啊，你今次考试你觉得点样啊？你觉得啊，你想唔想系咁样样啊？你会唔会想改变啊？即系用探讨方法。如果佢唔想讲咧，就暂时唔好讲住啦。但其实呢个真系好需要技巧。如果越细个越处理唔到，越大就越难。但系有时都可以翻转头。有时可能你的仔女很难搞，那我们可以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帮助尝试去辅导，去帮助，那希望呢可以帮到你和你的仔女的关系，怎样用一个健康的方法帮他慢慢完美。好了，这个第三号仔是什么呢？就是成就型，他的动力很强的，他要叻，什么都做得到。这件事有好处的，有佢个强项，不过亦都有佢嘅弱项。咁呢个讲到不健康嘅成就型系点样咧？佢系中意利用人达到佢嘅目的，觉得人系个工具，同埋有妒忌心，有个人叻过佢嘅妒忌啦，好想赢得别人，同埋邀功啊，
就是想告诉人家我做了什么，还有呢做事看看值不值得，这个就是说为了自己的成就。好了，那健康型的是怎样呢？彼得前书五章二节，务要牧养在你们中间神的群羊，也不是辖制所托付你们的，乃是作群羊的榜样。这个彼得前书五章二到三节，这个讲到就是不是辖制，而是作群羊的榜样去引导他们。这个就是他要成就，他想在教友之中有改变，或者是你的家人有改变。那怎样的方法呢？是牧养照顾，不是辖制。他很想成就，但是目的是为了祝福对方，这个就是目的了。好了，这个成就型有什么特色呢？他有自信心，还有他精力充沛，有神采的，就是个人是有活泼有力量，他有成就出众的，他的性格 他容易成就，他是成功的领袖。他要学什么呢？不要利用人，要学去建立人。这个红色的就代表他要改变的地方，因为他的本质不是这样的，他本质是建立自己，他要改变，不要利用人，要建立别人。那他提升人的时候，他的生命就会提升了。好了，这个感性型呢，我相信大家见过很多的了。有些人经常都哎呀不开心了，哎呀又哭了，哎呀不想见人了，哎呀 很情绪化了。我相信大家都有识得这样的人，情绪化的人。咁咧呢度讲到一个不健康嘅感性型系边个咧？扫罗。嗱，扫罗咧，撒母耳记上十八章七节开始至到第九节，咁个内容我讲出嚟就系咩咧？当时大卫杀死咗哥利亚巨人，咁嗰啲妇女咧就好兴奋咯，佢哋不知不觉地就话扫罗杀死千千，大卫杀死万万。其实呢句说话系绝对唔应该讲嘅，你咪讲大卫杀死万万得，你唔使讲扫罗杀死千千噶嘛，唔使比较啊嘛。但是扫罗很敏感，当我一听到他就很激气，他说他杀死万万，那什么都是他的，因为他这个怒气，他一路犯罪，以致他失去了神的恩典，也都失去了他的国，就是说他什么都没有，因为他的情绪，他这个嫉妒，他这个不开心烦恼一路控制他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认识一些情绪化的人，他们跟人关系不好，成日都烦恼啦，容易发脾气啦，真系好难同人相处。有啲咧一路都冇乜朋友嘅，因为佢嘅情绪啊，咁咧一路成长嘅时候个情绪失控嘅时候咧系好多问题。好啦，咁唔健康嘅情绪感性型嘅系点样咧？佢容易负面睇人同埋睇事，咩都话哎呀好惨啊好惨啊，同埋咧太睇重人点对佢啦，啲人都唔关心我嘅咁样，好容易低沉同埋沮丧。好了，感性型有健康的喎。嗱，如果你是感性型，你可以建立健康，好似大卫。嗱，大家看呢个图，大卫极力的跳舞啊，佢好感性的，佢又奏音乐，佢又弹奏音乐，是一个感性的人。诗篇122篇第一节，我好中意呢一节金句。人对我说，我们往耶和华的殿去，我就欢喜。哇，你真的想不到个王会这样讲嘢喎。啊，啲人说我们去耶和华殿，他就欢喜在个王位上，哎呀好开心啊咁啊。即是他好表达他的感觉，他将他的感觉流露出来。这个是四号型的其中一个质素，但他呢是正面的感觉。然后下面撒母耳记下六章十四节。大卫穿着细麻布的以弗得在耶和华面前极力跳舞，他是个王，但他极力的跳舞，很兴奋地跳舞，这个就是他那种流露。好了，感性型的人如果处理得好，有什么后果呢？他会敏锐自己和别人的感觉情绪，啊，我知道你不开心，他会感觉到，他容易感觉到的。这个是他的要学的东西，因为感性型是比较难啲学到的，红色框住就是他特别要努力的，就是他懂得怎样处理情绪了，就是他懂得啊，我现在很情绪化，我不开心啊，我低沉啊，我怎样处理，用神的话语安慰我自己，一路赞美神，享受神，亲近神，让我心里平稳安静，同埋呢我唔使俾恶人影响嘅，我唔使俾唔好嘅事影响，神会纪念我嘅，咁一路帮自己处理到有平安喜乐嘅状况。嗱，呢个唔容易㗎，
处理情绪是难的，不过你越不处理呢就越多问题，自己受苦。那我们需要日日告诉自己，神爱着我，我不用不开心的，神祝福着我的，神陪着我一起的，那就时时有正面了。好了，还有他能够感性型呢，如果健康能够丰富表达感觉，所以大卫就说，人对我需要耶和华殿，我就欢喜了，他会表达出来。在诗篇里面有很多表达那种感觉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，这个表达一种很平安很稳妥的感觉出来。同埋咧，佢有同理心，识得安慰人。嗱，呢个就系原来每一个性格有不健康同埋健康。你见一个不健康嘅感性型咧，见到佢又烦又唔开心又低沉，你即系觉得佢冇乜用咁啊，好似。但系当佢处理好嘅情绪咧，佢可以好敏感人嘅感觉，佢能够表达感觉嘅时候咧，系能够祝福到人嘅。好啦，呢个第五号型，嗱，我就系五号型嘅。好明显我是五号型。咁五号型嘅特色系咩咧？理智分析者，咁咧就喺中间嗰度，佢会个性格系逃避人群嘅。嗱，你觉得话叶牧师都唔系逃避人群啫？我系有兴趣，譬如我初初认识耶稣，我睇到一本书喺书局嗰度写到咧圣经嘅预言，我自己买翻嚟，我自己系咁睇。我冇唔系教会人叫我睇，我自己翻嚟逐句逐句查经，同埋我好多嘅主题，我系以前咧冇电脑啊，系揾一本书叫《圣经类篇》，里面咧就每一节嗱，佢又唔系好详细喎，有时要揭去嗰节，因为佢好短嘅啫。咁我要揭去嗰度先睇到成节嘅，我系会慢慢去研究，即系我能够坐喺度自己慢慢去研究分析一啲嘢。我信耶稣的时候，我是研究清楚神是真的，我又信耶稣，即是说一个理智分析者，他的行动是用他的思想带领的，但他有缺陷的，他缺陷呢，他是容易逃避人群。其实我跟有些人比较呢是很不同的，有些人其实我是喜欢人，我都是喜欢人，我是学回来的，但其实我本身也都有，因为我不是纯的五号型，我是有喜欢人的性格，但是呢我未必喜欢人群的，即譬如一群人我未必是最喜欢，譬如吃饭我喜欢两个人聊天的，我有些人喜欢整群坐在那里，这个说那个啊好开心啊，那种呢我觉得呢即是说的内容呢不太啱 key 啊，即系佢讲嗰啲嘢啊，睇咩戏啊，咩咩嗰啲，我真系唔好想讲嘅。咁但系我同一个人倾偈咧，深入倾偈，我就有兴趣嘅。咁呢个咧就系话我嘅兴趣喺一个关系，就唔系一种好似外面嘅社交生活，可以做隐士喎。佢可以咧嗱，譬如下低个图，呢个人咧喺度睇电脑啊，有啲人咧成日喺屋企就睇电脑。嗱，有两种，一种咧净系玩。有一種咧，佢真係投入去做、去研究某啲嘢嘅，或者咧係進入嗰個世界裡面嘅。咁佢亦都有可能同現實脱節嘅。嗱，我有呢個傾向嘅喎。有時有啲人喺度傾傾一啲嘢，我冇興趣啦，我唔知佢講嘅乜嘢。我腦唔喺佢嗰度，我走去第二度嘅。我會諗翻我自己嗰啲嘢，因為我覺得咧講啲嘢冇乜興趣啊，即係同現實有時會脱節，同埋會唔關心人嘅嘢啦。同埋有啲會精神緊張，因為成日都想做佢自己嘅嘢，咁呢個就不健康嘅。好啦，健康嘅點樣樣咧？嗱，呢個路加寫路加福音同埋使徒行傳嘅路加，佢點樣樣咧？路加福音一章一到二節，佢寫話咩啊？提亞菲羅大人啊，有好些人提筆作書，述説在你我們中間所成就的事，是照傳道人從起初親眼看見又傳給我們的。這些事我既從起初都詳細考察了，就定義要按著次序寫給你。嗱，呢個就係路加，佢聽到啲人講，佢就會慢慢去研究啊，慢慢分析。整理清楚，然后将它写在《路加福音》和《使徒行传》里面，这个就是它的那种特质，那种研究详细分析的那种特质。那这种性格是什么强项呢？它的观察力和分析力强，即是喜欢思考，找出个原因背后是什么来的呢？譬如我信主，我会找出到底、即是神是有什么证据，然后我信主之后，我就会找
到底基督徒应该怎样的呢？我写了一个文件，我写出几十样的原因我们应该跟从神。我由圣经一路慢慢分析写出来，其实我写过很多不同的文件的。同埋咧，佢会好奇心强，好中意搜寻资料嘅。我揾乜嘢，我都会搜寻一轮嘅。佢会聪明机智啦，同埋咧，佢会学习关心人，同埋进嗱呢个需要学啊。呢个红色就需要学。佢要学关心人，同埋进入人群，学去聆听人。即系话呢个性格，佢嘅强项就系研究、思考、思想带领，但系佢嘅弱项就是同人的关系。咁呢个都是我自己要处理，亦都中间你有呢个性格咧，我哋都大家每一个都要处理噶。好啦，第七号型，七号型咧，如果你嘅屋企有个七号型，或者咧系你朋友中或者小组有个七号型啦，通常咧佢系讲嘢多、开心，令到周围嘅人都开心嘅，你会好容易睇到嘅。佢好容易咧个人好自由啊，好轻松啊咁样样。咁但有时父母未必中意喎，有时中意佢细细嗰阵时嗰好得意啊，不过大嗰阵时咩成日玩噶，成日都笑啊，都唔做功课啊，即系佢冇乜耐性嘅，不健康嘅享乐主义者系点样？七号型净系识得玩乐，周身都冇张利，即系咧佢又中意讲乜都中意讲噶喎，啊吹水啊猛咁讲，但系咧样样都唔识嘅，即系样样识啲又唔识晒咁样，硬系要中意认叻嘅，不切实际。外出风头认叻，冇耐性，虎头蛇尾，呢、这个就系咧七号型嘅性格。佢最中意一班人喺度玩嘅。嗱、这、呢个性格有啲人话：哎呀，我仔系咁真系冇前途啦。唔系一定嘅，有啲人嘅性格咧，佢真系可以好大嘅发挥。好啦，呢、这个享乐主义健康型系点样咧？佢系我哋称佢有活跃型喎，创造可能者喎，即系话佢哋都系活跃同埋创造可能性嘅。我讲一讲咧，我有个同学是香港其中一间大学的副校长嚟嘅。佢嘅性格，我以前同佢做同嗰时候未咁明显，因为我同佢相处有，不过唔多。但系后来而家我哋有时聚集啊，同班同学有聚集，同级同学聚集嘅时候，我好明显睇到佢嘅分别。佢真系咧好流暢咁講嘢，一路即係佢一路講嘢咧，個個會聽佢講噶，所以佢哋揀咗佢做副校長。即係佢有種嗰種嘅表達嘅能力啊，同人交往啊，令到人覺得好開心嗰種嘅感覺嘅。咁呢種人性格點咧？佢樂觀，充滿動力，多才多藝，腦筋快，令人開心。但係佢要學乜咧？佢要學耐性同埋貫徹始終，因為佢哋比較難啲貫徹始終嘅。嗱，咁下低个图系咩咧？你睇到个下低笑跳舞嗰几个细路女啊，你睇到第一个咧，佢真系跳得好自由嘅，好轻松嘅。但有啲人跳舞咧，就谂住我跳得好唔好嘅，佢又唔系咁谂嘅，佢系好自由咁样嘅。同埋啲小朋友好自由咁样开心笑，咁有可能系呢个性格嘅。好啦，领袖型不健康，领袖型系好恐怖嘅。他是会控制他周围的人，当然不是一定个个都是这么强烈，即有些老板有些都是这样，但是不是一定这么极端的。下这个图就是希特拉，希特拉是很明显的不健康的领袖型，他是非常之强的领袖，他控制德国那时控制得很紧要，那就他是达到他的目的的一部分，他最后达不到。右边呢幅图咩咧？就系佢其中嘅嗰啲嘅集中营啊，嗰啲人啊，瘦到咧真系不得了，同埋咧死嘅数目非常多，亦都有好多咧送去嗰、那个即系啊嗰啲叫 gas chamber， 即系咧揾啲氯气杀死好多嘅犹太人。佢到最后嗰阵时候，当佢知道输仗嘅时候，佢唔系谂住留守德国，佢即刻做咩？要杀尽佢所有捉到嘅犹太人。即是他咁残忍，咁即系咁冇人情嘅。咁咧喺提摩太后书三章二节到三节讲到点样咧？有啲人系点咧？专顾自己，无亲情，不解怨，性情凶暴，不爱良善。即系佢冇晒嗰种嘅良善啊、亲情啊里面嘅。嗱，唔系一定领袖型系咁嘅，即系话嗰啲极不健康嗰啲系咁。咁啊，不健康啲会点啊？系暴力，好似暴君。嗱，有啲老板啊。以前的老闆是不斷罵那些夥計是不斷控制人那種方式，不喜歡的時候會打人打東西，沒有親情，輕視弱者，
衝動講嘢、侵略性、佔有慾。嗱，咁你睇上嚟好似乜都唔好嘅，但係一個健康嘅領袖型係非常好嘅。嗱，呢個人咧，我而家寫呢個人咧就係希西家。希西家王咧係好特別嘅，佢真係咧佢有勇氣。佢點樣咧？佢廢去喺《列王記下》18:4，佢廢去丘壇，毀滅柱像，砍下木偶，打碎魔鬼所做啊摩西所做嘅銅蛇，因為咧摩西整咗個銅蛇，就話咧即係代表預表耶穌基督嘅，就係話你哋仰望神嘅救恩，佢哋當時俾蛇咬，佢就整咗個銅蛇舉起嚟，但係呢人當咗偶像拜，咁咧希西家就將佢拆毀。呢、这、一個銅蛇咧係預表耶穌基督嘅，即係佢有呢個恆心，佢拆毀曬呢啲嘅偶像。同埋咧第七、第八節講到佢點咧，耶和華與佢同在，佢無論去邊度盡都亨通。佢背叛唔肯侍奉亞述王，同埋希西家攻擊非利士人，就話呢啲人咧喺度侵略以色列人嘅，佢係有呢個勇氣啊。下低度寫住佢自信，佢一個天生嘅領袖。精力充沛，行動為主，即是話與主要為行動嘅，勇敢果斷，挺身而出。佢要學咩咧？學帶領同興起人，唔好淨係自己做，帶領同埋興起人。嗱，希西家咧，當你睇呢個《列王記下》，你會睇到佢有一件事發生嘅。當時亞述王派一個人嚟，嗰、那個人咧就要講一啲説話係攻擊以色列人嘅，就叫佢哋你唔好信希西家。咁嗰陣時咧，希西家就同佢講啦：唔該，你用你嘅語言，唔好用我哋嘅語言，因為你用我嘅語言咧，我哋嗰啲人聽到。佢話：我係要用你嘅語言。咁你就講啲説話，就講到好粗俗喎。嗱，講出嚟你都覺得粗俗啊，即係好粗俗。呢、這個王係食屎嘅，佢話：你係食屎嘅咁，一定咧神要嚟。即是你不要用的，救不到你。但希西家就祈祷，当时以赛亚先知就跟他说，他说神会击打他们。跟着呢，第二天他们全营的军队全部死了，忽然间神击打他们，跟着王回去他们的本土的时候就被人杀死。这个就是神可以用的方法，当人不听话的时候神可以惩罚他，当我们听话的时候我们不需要怕的。希西家就要呢个勇气啊，佢唔俾人影响嘅，佢真系靠住耶稣。好啦，咁我哋点样能够以上嗱讲啲例子啦，即系讲到有几种嘅性格。就先讲一号型，就系完美主义者。如果你系完美主义，我点样柔和啲帮人？然后咧，三号型就系一个成就型。如果你好有心想成就，点样能够建立人，唔好净系为咗自己。四号型系感性型。怎样不要情绪失控，怎样处理情绪。五号型是思想型，我们要学习去关心人，去跟人有关系。由七号型是开心型的享乐主义者，我们要学贯彻始终。然后八号型就是领袖，领袖怎样学习去真的有方向，有神的方向，也都是去祝福人的。即是我讲出一些怎样能够在不同的性格都可以有健康的发展，但是最重要是什么？从神得力，神的性格才是最重要的。诗篇16:8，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这个大卫的诗来的，我将神常摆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边，我便不致摇动，因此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大卫就是因为常有神同在，他有一个感性型，但他会很平安很喜乐，他不会在忧郁的状态，他被扫罗追杀，但他一样呢怎样依靠神。诗篇63可能就是他在被追赶的时候，在旷野的时候怎样讲到他切切的寻求神，怎样亲近神，就是他在最逼被人逼迫的时候他怎样得力。所以我们学什么呢？不断亲近和爱神，这个是我们生命中极大的提升。我希望大家欢喜神，亲近神是我们得力的锁匙，日日都赞美耶稣，听诗歌，看圣经，思想神的话语，日日都亲近神，让神的性情流露出来，这样的时候神就喜欢了。人产生不到神的性情，只有神的同在和祂的话语能够产生神的性情的。
咁我哋睇翻呢个 Nick Vujicic， 佢系冇手冇脚，但系佢啲聚会咁多人嘅，佢亦都去好多学校，去好多嘅地方，好多啲残疾人听到，有啲唔残疾嘅人听到都觉得好被鼓励。其实佢绝对系可以好忧郁、好唔开心，但系咧佢因为耶稣嘅缘故，佢就将整个生命改变。所以无论我哋有咩限制，我哋靠住耶稣，我哋活出呢个神嘅性情，神就喜悦，神就会祝福你。唔好睇小自己，觉得哎呀我都大啦，我都哎呀而家退休噶啦。嗱，我应该退休噶啦，我而家，但系我就觉得而家神俾我好多教导，我呢个系要努力，所以我不断写嘢去帮助人，亦都系个别帮助人嘅灵命，帮助人同神有好嘅关系。呢个咧就系希望大家珍惜自己嘅生命，处理我哋嘅生命，能够活出神嘅性情。嗱，呢一阵咧，我会同大家唱一首诗歌，就系讲到咧，我要建立一群大能子民，一群充满赞美嘅子民。嗱，这个我要咧，可以两个相睇嘅，一个咧就系神话我要，即系我宣告神要。不过都系我哋可以噶，我靠住耶稣，我要建立一群爱神嘅人。我希望大家都系咁样谂。神啊，我哋嘅生命被提升，我又想建立人类嘅生命，我想神嘅子民都活出神嘅属性，俾人一睇到，哇！呢个人真系有耶稣喺生命之中。我相信大家，我都讲过呢、这个即系有啲福音嘅电视，里面好多嘅见证，这个星火飞腾啊，恩遇之星啊，佢哋咧有啲人真系本身系好。同家庭好多问题，又离婚啊，又婚外情啊，又赌钱啊，冇晒前途，即系佢生命破坏晒。但系佢靠住耶稣，耶稣改变佢之后，佢整个生命提升。呢、这个就系一个有一个唔好嘅性情，点样改翻健康？但系始终佢系嗰个性情嘅主要嘅，即系譬如好似我咁，我始终系五号型嚟嘅，但系咧。我会变为一个健康的五号型，咁亦都呢个九型性格有个理论嘅，就系话尽量我哋样样性情都学。譬如我要学下开心型，我学下开心型点样去轻松一啲，我学下领袖点样去带领，我学下不同嘅方面。咁呢个都系大家可以去学习嘅。求主祝福我哋而家咧，系用呢首诗歌，我哋一起起身，可以咧初头拍掌，我哋求主俾我哋一个喜乐兴奋嘅心。多谢天父，哈利路亚！喂喂喂，喂，哈利路亚！多谢耶稣，我要建立一群大能之民，一群充满赞美的子民，我们要靠圣灵来往此地，并要荣耀神宝贵的名。主啊，兴起建立教会，使我们靠你坚固，成为合一你的肢体，在你爱子的国度。我要建立一群大能之民，一群充满赞美的子民，但愿要靠圣灵来往此地，并以荣耀神宝贵的名。主啊，兴起建立教会，使我们靠你坚固，成为合一你的肢体，在你爱子的国度。我要建立一群大能之民，一群充满赞美的子民，他们要靠圣灵来往此地，并以荣耀神宝贵的名。主啊，兴起建立教会，使我们靠你坚固，成为合一你的肢体，在你爱子的国度。大家合埋眼吓，我哋祈祷，多谢天父，多谢耶稣，主，我哋多谢你爱我哋，求你赐俾我哋柔和嘅心，
赐俾我哋温和嘅心，叫我哋心里平稳安静，叫我哋靠住耶稣活出神嘅属性。哦，耶稣，嗱，大家可以喺度呼叫耶稣吓，耶稣爱我，耶稣爱我，耶稣爱我到永远，耶稣爱我，耶稣爱我，耶稣爱我到永远，我爱耶稣，哦，我耶稣，哦，我耶稣，哦，我耶稣到永远，哦，我耶稣，哦，我耶稣，哦，我耶稣到永远。求主耶稣帮助我们每一个活出耶稣的柔和谦卑，平安喜乐，内心关心人。求主耶稣与我们同在，帮助我们拿走我们的性格那些尖的地方，伤人的地方，帮助我们的性格活出是关心人爱人，满有神的同在和恩典。多谢天父，赞美天父，感谢天父，主要靠着你一定可以的，我们亲近你一定可以的。多谢耶稣，求主更新我们，改变我们。如果你说神啊，我有些地方我的性格不是那么好，我需要你改变，你可以向神举个手，你说神啊，我需要你改变，你举个手，你跟神说，神啊，我需要你改变我的性格，等我对人善良一点，不要那么多猛整，那么多怒嘈，那么多激气。你向神去举手，你说求耶稣赦免我，求耶稣改变我，求耶稣赐给我温和的心，叫我能够柔和谦卑去祝福人。求主耶稣加力给我们，赦免我一切的罪，给力量我们去祝福周围的人。多谢天父，赞美天父，神一定帮我们的，我们日亲近祂一定帮我们的。多谢主，我们祈祷奉主耶稣圣名，阿门，哈利路亚。多谢耶稣，多谢耶稣，多谢耶稣。